现在我们来介绍如何使用弹性贴布来消除副乳。我们需要两条爪型的贴布，那我们先将其中一条爪型贴布的基部固定在锁骨前段下方，然后我们将手抬高，贴布自然失去之后，利用贴布将副乳部位自然包覆住。另一条弹性贴布，我们将基部固定在胸部外上侧，贴布失去之后，一样包覆副乳的部位，完整包覆住之后自然贴上。都完成图。